女孩在出生3天后遭到亲生父母的狠心抛弃，却在20年后因一张字条上的约定，在西湖边与亲生父母再续前缘。这究竟是怎样的一种缘分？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故事——西湖女孩。莫看见面平如镜，要看水底万丈深。欢迎来到解密日记，我是超人。2016年，在美国密西根州哈德威尔孙市，21岁的华裔女孩卡蒂波勒即将步入一个新的环境，前往西班牙成为一名交换生。对自己身世知之甚少的卡蒂，在临行前担心西班牙的同学会问自己是如何来到美国的，便顺嘴问了母亲一句：“我来自中国的哪里？”却不曾想到，就是这样简单的疑问，却让母亲道出了一个隐瞒了10年的感人秘密。在过去的10年，他的亲生父母为了与他相见，每年都会在西湖断桥上等待他的出现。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故事还要从1996年说起。在美国的密西根州哈德森维尔市，生活着幸福的一家4口，妈妈露西、爸爸肯和他们的2个儿子。夫妻俩虽然有了2个儿子，但一直想要一个女儿，却迟迟没能完成心愿。于是他们决定领养一个女孩。由于肯的姐姐是在中国领养的，他们的关系也一直很亲密，所以夫妻俩对中国一直有一种很特殊的亲切感。他们决定去中国实现这个梦想，领养一个中国女孩。1996年的夏天，夫妻俩通过国际收养机构和其他10对同样想收养中国孩子的夫妻前往了中国苏州的孤儿院。刚走进孤儿院，他们一眼就看上了一个1岁的小女孩。当爸爸肯抱起小女孩时，觉得这就是自己的女儿。他们立马决定要领养这个名字叫做静之的小女孩，随后办理了领养手续。工作人员拿来了一些属于静之的物品，夫妻俩却在这里发现了一样特殊的东西——一封静之亲生父母写的信。里面写道：小女静之于公元1995年农历7月24日上午10时出生于苏州，因家境贫寒和世事所迫，万般无奈，弃小女于街上。可怜天下父母心，不胜感激小女再生父母救命之恩。天若有情，人若有缘，于10年、20年后7月初7上午相逢于杭州西湖断桥之上。夫妻俩看完之后，觉得这个要求很奇怪，为什么抛弃了女儿，还要10年、20年后再次以这样的方式相见呢？而且他们马上就要回到美国，相隔这么远，他们怎么去按时赴约呢？夫妻2人无法理解这样的做法，但也把这个约定默默地记在了心里。就这样，夫妻2人带着静之回到了美国，并为她取名为卡蒂波勒。夫妻俩非常开心小女儿的到来，也给了卡蒂一个无比幸福的童年。他们一起去旅行，演奏音乐，为万圣节挑选南瓜，而卡蒂也并未觉得自己与别人有什么不同。直到卡蒂5岁时，他突然问妈妈：“我是从你的肚子里来的吗？”母亲露丝对女儿突然的发问愣住了，但随后诚实的回答了小卡蒂：“你来自一个中国女人的肚子，但是你来自我的内心，你出生在我的心里。”卡蒂很满意这个回答，听完后就开心的跑去玩了。对于卡蒂来说，生于谁的肚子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母亲露丝对她的爱，让她拥有了足够的安全感和信任。很快又一个5年过去了，卡蒂10岁了，到了当初留下字条约定的10年之后，那么夫妻俩会带着卡蒂赴约吗？而卡蒂的亲生父母又真的会在约定的时间赶到西湖的断桥吗？卡蒂从未好奇自己的出生，他甚至无意间翻出过亲生父母留下的字条，但是因为不认识汉字，也不知道里面写的是什么，夫妻2人也没有对他讲过他出生的故事。卡蒂更不知道有一张纸条的存在和一个10年之约。2005年7月的一天，卡蒂父母在家中为他们的中国朋友吴女士饯行。2人知道吴女士即将回到中国，在饭桌上，夫妻2人拿出了这张纸条。由于每个人翻译表达出来的内容通常会略有差异，夫妻2人听完吴女士的翻译，觉得非常的感动，决定由朋友代为赴约，但不会带女儿去。夫妻俩不希望现在的生活被打扰，他们不清楚也不理解卡蒂亲生父母要求的10年之约是什么意思。卡蒂才10岁，他们害怕失去自己的中国女儿，更害怕这样的重逢对一个年幼的孩子来说是一种巨大的负担。七夕节这天到了，吴女士按照约定来到了西湖断桥上，但并不是上午的10点，而是下午的3点之后才到。
举着卡蒂亲生父母留下的字条的复印件，在断桥来来回回的走，从下午的3点一直等到了5点，桥上只有来来往往的路人。吴女士心想，难道是亲生的父母爽约了，还是自己来晚了？信上约定的时间是上午，而吴女士下午3点才到，莫非他们错过了？吴女士心急如焚，又累又饿，正要放弃的时候，吴女士看到了旁边有个电视台的记者正在路边做七夕节的采访，于是想去通过他们寻人碰碰运气。电视台的人听到此事，觉得简直太不可思议了，居然有这样的事情，播出去一定会有很多人关注。但是电视台的工作人员也不会想到，更加戏剧性的一幕出现了。就在工作人员剪辑节目时，发现在一段半秒不到的镜头中，一对中年夫妇背靠着背坐在断桥上，低着头，中年男子胸前挂着一块牌子，上面清楚地写道“静之”2个大字。工作人员兴奋地尖叫起来，原来静之的亲生父母真的来断桥赴约了。就在吴女士赶到断桥的几分钟前，他们离开了。节目一经播出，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。这则新闻也成了大家茶余饭后的谈资，每个人都期待着他们的重逢。终于在电视台的帮助下，吴女士见到了卡蒂的亲生父母，并交给他们一封露丝亲手打的信：“你好，你们的女儿现在叫卡蒂，生活在美国密西根州一个富裕的家庭。我们全家都很爱她，她很快乐。她从小患有关节炎，但并无大碍，并随信附了一张卡蒂的照片。父母一眼就认出照片上的女孩就是静之，她和妈妈长得太像了。由于露丝没有留下任何的联系方式，亲生父母只能联系吴女士，这是他们唯一获得女儿消息的方式。亲生父母也多次被请到电台做采访，但就在几天后，他们发现吴女士联系不上了。唯一联系女儿的方式就这么断了。吴女士为什么切断与卡蒂亲生父母的联系呢？原来吴女士在将回到中国帮忙寻亲的消息告诉母亲露丝和丈夫肯后，夫妻2人听说女儿的信息在中国得到了非常多的关注，他们感到震惊，他们后悔了。卡蒂才10岁，这样报道女儿的隐私会不会使女儿卡蒂陷入危险之中？夫妻俩更害怕亲生父母会把女儿带回去。母亲露丝此时十分的焦虑，她只想让女儿像10岁孩子一样无忧无虑的生活，两家还是断了联系比较好。就这样，养父母授意吴女士不要再将关于卡蒂的事情推进下去了。那么在其他人看来，吴女士这个中年人很突然的消失在了大众的视野。面对突然出现女儿消息万分惊喜的亲生父母，却又因吴女士的消失回到了原点，联系不到吴女士就找不到女儿。依旧想见女儿一面的亲生父母做了一个我们今天看来非常笨的决定，每年的七夕他们都要在断桥等待，这成了他们的执念。夫妻2人相信，也许在某一年的这一刻，女儿就会出现在断桥与他们相见。就这样，每年的七夕节，卡蒂的亲生父母都会站在断桥边等待，他们害怕像上一次一样再次错过，一等就是一天，寒来暑往，这一等就又是一个10年。果然，他们等来了希望。因为美国制片人打算拍摄一部领养中国孩子的纪录片，听说了他们的消息后，便找到了夫妻2人。制片人通过仅有的信息在网上寻找，果然他们在一个都是领养中国孩子的社群里，发现了好多年前的一则留言：自己的女儿领养自苏州的孤儿院，年纪很小就患有关节炎，不明白是怎么回事儿。这正是卡蒂的养母露丝的留言。制片人辗转联系到了露丝，说了自己的想法。他对露丝说，想让卡蒂见亲生父母，然后自己拍摄一部纪录片，但露丝一口回绝了，她不希望女儿暴露在大众的视野下。时间来到卡蒂21岁那年，母亲露丝改变了想法。养母觉得孩子已经长大成年了，她有权利更有必要知道自己来自哪里。所以在卡蒂要去西班牙当交换生收拾行李时的随口一问：“我来自中国哪里？你见过我的亲生父母吗？”让母亲说出了这10年内发生的事情。露丝对女儿说：“卡蒂，有些事情我想是时候告诉你了。10年前，我们和你的父母有过一些联系，你的父亲叫徐礼达，母亲叫钱粉香。”卡蒂还得知当时自己的事情在中国很出名，于是他上网搜索了这2个人的名字，找到了关于他们的新闻和一部讲述他们故事的纪录片。卡蒂哭得一塌糊涂，她无法理解养父母为什么没有早一点向她说出实情。她觉得她仿佛失去了什么东西。她试着理解养父母不告诉她的理由，但她还是觉得不应该隐瞒。
对于露丝而言，向女儿坦白实情会对自己的生活发生巨大的变化，这不是一个容易做出的决定。但他最后还是向女儿坦白了实情。女儿已经成年，她有权利做出任何选择。最后，卡蒂决定去中国见亲生父母一面。在2017年的七夕节，亲生父母带着他们的大女儿来到了西湖断桥上，这是他们来到断桥等女儿的第13个年头。徐立达高举着写着静之的牌子，卡蒂远远地看见他们，他有些紧张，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他不会说中文，这么多年都在完全不同的环境中长大。现在他即将见到从未认识的血肉至亲，他内心忐忑不安。钱粉香看到了卡蒂，一下扑到了卡蒂的身上，失声痛哭，嘴里说着：“终于见到你了，妈妈，对不起你啊，对不起。”这一幕在钱粉香的脑海里幻想过太多次了，终于在抛弃女儿的22年后，见到了当时仅仅出生3天就狠心扔下的小女儿。亲生父母满满的愧疚，而卡蒂也为自己的无视充满了遗憾。他认为在某种程度上自己也抛弃了他们。刚见面的这一刻，场面一度有些失控，亲生父母哭泣、拥抱、大笑，并试图与女儿交流。长得跟妈妈真像，听不懂。随后，他们回到了亲生父母的家，并在这个家里住了2个晚上，与姐姐一个房间。卡蒂觉得很神奇，自己有2个哥哥，没想到自己在世界的另一端还有一个姐姐。第二天一早，父亲带卡蒂去了当年抛弃他的地方。1995年8月19日，钱粉香在渔船上生下了小女儿卡蒂。因为当时太穷了，又只允许生1个孩子，如果让外人知道静之的出生，家中的房子都会被拆掉。最后实在没办法，父母狠心在静之出生后的3天写下了一张纸条，趁着静之熟睡，把小静之扔在了菜市场的门口。父母则躲在几十米外的墙后面观察着，直到听到女儿的哭声，父母知道女儿被抱走了，自己才离开。卡蒂说：“我觉得他们并没有对不起我，在我看来，我完全可以理解他们当时的处境。”卡蒂被亲生父母拉起了小提琴，还用视频的方式与美国父母见面。2天的时间很快就过去了，亲生父母和姐姐在机场为卡蒂送行。卡蒂拥抱了他们，他始终不知道该叫亲生父母什么，因为在美国，他有自己的爸爸妈妈。回到美国后，卡蒂深深拥抱了养父母和哥哥。是的，爱是不会改变的。露西不会失去女儿，而是爱女儿的人又多了。回到美国后，卡蒂也在努力学习中文，这样他就可以和亲生父母更方便的交谈了。现在卡蒂有2个家庭，一个在美国，另一个在中国。他有4个父母和3个兄弟姐妹，都非常爱他。卡蒂心存感激，感激养育他的父母，也感谢从未放弃寻找他的亲生父母。对于卡蒂来说，襁褓中的他是不幸的，仅仅在出生3天后，父母便迫于无奈将其遗弃。但他也是极其幸运的，遇到了将其视如己出的养父母，得以健康快乐的长大。亲生父母也从未将他忘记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解密日记的全部内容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关注，我是超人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